个早鸟在年过个鸟人，鸟在个不得的娃，得接受这黑暗。我们苗家族的情歌都是以前年轻男女谈情说爱，用歌声来表达爱意的一种方式。我羡慕的干杯过，少少少落给年包，叫你说少少不许多，龙包吧。都是情歌里面分有很多路，比如相伴歌啊、表白歌啊、问路歌啊。就唱到最后，很多歌手的话都会唱到些。离分歌也有，私奔歌也有。我学这个情歌呢，都是因为以前老人家有点保守这种，他这个情歌不能是上一辈来传给下一辈，只能是你同辈的。你去跟那些大哥大姐说，他们不愿意教，都是以前看他们去小巴拿你偷偷到一边听起，你都慢慢说，你就那点没懂，你再去问啊这种。表达你的心情啊，比如你很爱这个女生，那种长辈都不好意思跟你讲这种话。